民間鄉清北溪壽天宮一年一度的打米糕頭吃平安慶元宵活動，將在1月8號到9號留在頂場。今年米糕頭共8888台斤，整個活動除了延續以往留在精彩內容，因應食品安全衛生以及防疫考量，廟方也很大心，先製作10扭小包裝的米糕頭，歡迎鄉親踴躍參與吃平安。清潔頭在众人欢喜来参与之下，民间乡新北溪壽天宮为将举办的打米糕头吃平安庆祝元宵活动做着宣传。今年活动内容都讲打米糕头谢大家，包米糕吃平安，元宵计划晚会以外，庙方阁准备着限量的小糕仔顶，伫元宵节营业来发送，邀请民众做前往壽天宮参与，感受着元宵节的气氛。有觉得这个很好。觉得有感受到那个庙方的那个心意。好，这是很传统的那种所谓的，怎么说？这是从以前就流传下来有这个习惯了。吃了之后呢？感觉很好啊。每年办这个吼元宵打米糕吼，拢非常圆满成功吼。这元宵吼，咱北部拢知影讲有这个放天灯，咱中部上头就是咱这个吼，这个上边啊壽天宮的这个打米糕头啦吼。明表示壽天宮的米糕頭活動已經成為了全台重要元宵宗教民俗活動之一。一開始是在地居民為了得到先天上帝的保庇，每年都會先在厝做好著米糕頭，再搭著米糕頭到廟埕來祈求拜拜，後來成為了傳統，吸引著來自全國各地的鄉親到庭參與。武漢的病毒啊，所以咱今年就是說把整個攏10扭10扭，那個10扭一包裝安尼，把包裝起來，就是。卫生的问题，所以我今年也改安尼，所有的都是跟去年差不多，今年有8888台斤嘛。对了，咱壽天宮底下讲咱所有这善男信女吼，已经伫咱2月7号咱早时8点开始吼，来开放吼咱所有这善男信女，哎，当来现场领咱这个米糕头吼，来当去吃平安。小朋友，壽天宮。壽天上元老元宵赞！为了防疫的考量，庙方今年才大心来准备着新的包装，欢迎大家踊跃来参与。为正月31号中昼12点开始，大米糕吃平安，一个大米糕头谢大家进行活动，开放着网络预约报名。1月8号元宵的当天，也提供着限量名额免费参与。一步开始来进行着大米糕头谢大家，一个夹头甲开箱才揭晓。欢迎大家到店来壽天宮逗留者。记者林明星采访报道。